前面说到，其实反派他是一群黑恶势力，然后他们其实也会有一个幕后大 boss。你觉得这个幕后大 boss 他会是长什么样？我觉得既然是和莱阳从一个星系来的，那他应该是一个黑色大陨石。也给我们画画看他长什么样子吗？我试试。大概画了一个这样，因为我不太会画画，就是对，是一个斗鸡眼陨石，对。你觉得那个反派他们那个大 boss 会有什么特别的能力吗？我觉得大 boss 其实没啥能力，对，因为它就是一颗陨石，它坠落到星球上之后，它就不能动了，因为它没有莱阳这么幸运被变成了小狮子，但它身边有很多的陨石碎片，所以就变成了这些小黑黑，它就是只是一个指挥官，他就是有大脑，然后来指挥这些小坏蛋去干事情，对，这样。抱抱树其实之前说它的树顶上有很多那个五颜六色的果实，这些果实其实都是它的情报，对，情报信息。要去怎么获得这些果实呢？其实，在抱抱树的内部有一条秘密通道，但是只有迷你豹知道，其他人不知道。因为莱阳它是来自阿星系的，因为是意外掉落到了地球上。对对。那他以后要怎么回到自己的星球去成为太阳王呢？其实有抱抱树就很简单了，因为它的内部就非常神奇，还有一个传送通道，空间转移。对。抱抱树系统被入侵了，如果莱阳的信息果实被那个大黑石头破坏的话，后果不堪设想。我们得赶快行动，去救抱抱树。别急，我们要避开那群小黑石头的干扰。对，听你的。我们可以走秘密通道。T2000，我们带路，朝2点钟方向出发。这就是秘密通道。哇，冒险开始，出发！为了大黑黑，都给我加油！嘿，加油，加油！居然侵蚀抱抱树的信息果实，我绝对饶不了你们！让你不选大黑黑，我们要吃掉所有信息，让你后悔！后悔，后悔！谁后悔？闭嘴！快干活，快！快阻止他们！不能让他们完全侵蚀抱抱树！我要让你们记住小太阳的温度！我要把你们变回石头！让你们尝尝闪电的滋味！看我的！哈哈，看我的！你们这些怕死鬼，都给我回来！不许逃跑！不许逃跑，许逃跑！你想跑？为了老大，要勇于牺牲，这是我们的使命。不，我要命，不要死！让你们做坏事，哼，溜的倒是挺快的。
抱抱树受到攻击，没法工作了。没关系，我们会想办法治好抱抱树的。大黑黑发来了挑战书。他怎么说？他说，如果我不选他当2星系的太阳，就让抱抱树彻底毁掉。哼，我们 Roy 6会先找到大黑黑，打败他。没错。很好 ，Roy 6新的任务：打败大黑黑，治好抱抱树。新的冒险，加油！